出了国好像又没出的日常生活都在吃啥？我从那只30多斤的火鸡上拆下来的鸡胸肉，已经汆了丸子，包了饺子，还做了蛋堡了，还在呢，根本吃不完。今天参考福鼎肉片的做法，来做个快手早餐。找个不锈钢板板就直接抹吧。虽然这个肉馅儿的颗粒有点大，但是这个上劲的状态是不是有点那味儿？来调一个灵魂汤底。葱花还有点欧芹意，也别浪费。韭菜、香菜切碎，更容易烫出来香味。分成2份，1小勺猪油，1小勺酱油和香醋，胡椒粉和之前做的没有牛肉的牛肉粉，再来点紫菜。汤底备好了，咱们起锅烧水，姜片打底，水开煮点香菇片，用筷子就这么一点一点的扒拉。肉馅儿里加了很多火鸡骨高汤，加上肉馅儿打上劲后煮起来是非常 Q 弹的，操作又简单。筷子压到，看到盘子往前一推就成了，还不脏手。突然觉得福鼎肉片比搓丸子香啊！肉都下锅，1小碗淀粉水，让汤头更有味道，是不是有那味儿了？煮开的肉汤趁热倒进辽碗里烫一下，肉盛上。初冬这么热乎乎的一碗肉汤，暖暖和和一整天。上期咱们做的南瓜火鸡蛋饼，空气炸锅180度7分钟，来点辣椒酱。我们开炫了，祝你拥有美好的一天。好嘞。